台南街头上演了警匪追逐，一名通缉犯骑车外出被员警盯上，加速逃逸，而他边骑车呢还边回头挥手，就是要员警不要再追了。原来哦，这个男子日前曾经主动联系员警说他会到案，但是事后爽约，行踪被警方掌握，再加上当时身上有毒品，才跟警方展开了追逐。大马路上男子简直玩命，单手催油门，另一只手不断狂挥，想叫员警别再跟。中立中正，中立中正，往北。员警边追边叫支援。拦下这一台，这一台。要甩开员警，男子闯红灯，上演你追我跑，但员警也不是省油的灯。大声呵斥，顺势把人逼上路旁。停车！停车！过了转角，男子无路可逃。走哪位啦？啊！都改光规定了。为什么要跑？原来男子不只是通缉犯。你有油啊无啦？有啦。我要你先走三位啊！就算否认，但依旧被员警搜出违禁品。事发在4号晚上8点多，50岁女性男子涉嫌诈欺被通缉，爽约没到案，在路上闲晃时被员警发现，上前拦步，竟拒检窜逃。原事情联络员警将到案说明，为多日均未见踪影。本分局前往其常出没地点搜寻。现在不但要因为通缉解送归案，涉嫌毒品相关条例的部分也将依法送办，罪加一等。记者黄富奇台南采访报道。